于强，你没必要把自己也掺和进来。把枪给我放下！快听话吧，我知道你不敢开枪，只会做做样子。你不要！我不是林存义，我是阿布。你他妈还装！这个世界根本不存在我不犯人人不犯我这回事。有人的地方，就必定有一套又一套的游戏规则。你强，你可以玩得很嗨；你弱，你就只能被人玩。人生就是一场关于定义的游戏，在游戏规则的定义里，弱者注定是强者的盘中餐，没有话语权，没有翻身的筹码，永远别想得到真心的同情。很不幸。你叫什么？我说了，我叫林存义。说了我就不能再问了是吧？老实交代就没事了啊。我不知道要交代什么。那你知道今天你为什么在这儿吗？刚发生的事情就忘了？当时你手里为什么拽着电线？啊？我不记得了。那你觉得赵大庆这个人怎么样？对于他，我只有一个字：脏。青哥，掌门。他就是一个公子哥，仗着家里有钱，恣意妄为。在他的观念里，有钱就是老大。他用钱打发一切，用钱收买别人，
对他来说，除了他自己，谁都不是人。哦，所以你就杀了他？我没有杀人，人不是我杀的，根本就不是我杀的。那你说说当时你在那儿干嘛？我就是站在那儿，我什么都没干。是吗？存一是不会杀人的。那个林存义喜欢你是吧？这我怎么知道？这跟案子有关吗？没什么，我只是合理的怀疑你会不会帮他掩饰，或者是他在帮什么人出头。你说什么？你是说人是我杀的？你不用生气，我只是例行询问而已。你们两个是什么关系？我和他是同系的同学，他是隔壁班的。她是赵大庆的女朋友，对吧？你是不是对他们俩交往特别不满呢？他们那不是交往，是强暴。那发生这种情况，为什么不报警？报警有用吗？那你打算怎么解决？自己解决吗？干嘛对老公那么凶啊？别忘了，我们有合照的。我不知道。你当时到底打算做什么？我不记得了。当时事情发生的很突然。他们有人说赵大庆死了，我脑子一片空白，连自己站在那儿，正在说什么都不记得？我从小胆子就很小，又第一次听到有人死，在这之前，你跟林存义说过什么？我不确定。你不确定？我不确定，当时跟我说话的是不是林存义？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处理。这不光是你的事儿，我也有笔账要跟他算。事发经过你不记得，但是你跟少远的对话却记得清清楚楚的，什么意思？吴丽，还有林建业，个个都是死于意外，太巧了吧？天下有那么巧的事儿？可是林存义，他们好像个个跟你都有关系。天底下有那么巧的事儿？啊！我告诉你，在我们这儿，别想装模作样的赖掉。
事？喂，于队，您找我？你就是负责问话少女那个人。问到什么了？你自己来看。凭什么他可以舒舒服服的坐在里边睡觉，我他妈却在外边累个半死？因为你是伟大的人民警察呀。他就是嫌疑人。你来干嘛？这派出所你不知道吗？谁让你进来的？我看这里有事儿，就过来看看。您是律师？这儿不准闲杂人等进来，请你出去。这里好像也不准吸烟吧？于队，邱队长，请你立刻去办公室找他。走啊，进来了。进来。你找我，邱队长。啊，来坐坐。林村义那件案子，你打算怎么处理？林小姐还真灵通啊！看来我们局子里边，吃饱了没事做的人还真不少。我打算等她醒了接着盘问她。我怀疑她利用制造意外的方式杀死了不止一个人。于队，我知道你办事认真，但是现在办案不像几十年以前一样，你一定要有肯定的证据。我的直觉就是证据，这个林存义肯定有问题。你不要把个人情绪牵扯到这个案子里来，公事公办，懂吗？您放心，我没有带私人情绪。就这2周内，连续发生了4起意外死亡案件，而且每个死者生前都跟林存义有过交集。昨天晚上，在泳池溺水身亡的赵大庆，那就是林存义的同班同学。还有8月31号下午，骑电动车送外卖的途中被丰城县绕境摔车死亡的陈涛，也是林存义的同学。我怀疑是有人事先在那儿布置好了。还有9月3号傍晚，在家中因破碎的洗手台而割破了颈动脉的吴丽，是林存义的邻居。事后我们发现他的拐杖被人锯过，因为切口特别平整。还有林建业，9月5日上午在家中因为自酿酒爆炸身亡，他是林存义的叔叔。我们发现他的叔叔最近在倒卖自己家的祖屋，而这祖屋有一半的产权是林存义的父亲留给他的。这么短的时间，这么多宗意外，而这些人恰巧又都跟林存义有关系，天下有这么巧的事吗？这根本就不是意外，是谋杀。你说的这些有直接证据吗？我现在还没有100%的证据，但是我相信通过我的盘问之后，别说你现在没有直接证据，就算你的这些推论成立，这个林存义似乎精神状况存在问题，短时间之内你想问出个结果也有困难。谁说他精神有问题了？哦，你一直都派人跟着我是吧？要不是有人告诉我，你就打算自己处理这件事是吧？好了，48小时之内如果没有直接证据，就得放人。我不希望你再搞出什么意外，把这件事变成舆论的焦点。我没有想搞事儿，我只是想破案。来，进来。
哎，老王，你来的正好。你好，我给你介绍一位好朋友，王友达，心理专家，他在这方面特别的有经验。这是咱们分队副队长于强，还有小施，都特别能干。王老师好，叫我达叔就行了。达叔。于强，等一饭一响，就有老王来询问，你和小施在旁边协助。现在是要我去协助一个心理专家破案是吗？我不需要什么专家，谢谢。我不管你需不需要，但是这个案子需要。好久不见了，请多关照。不是刚见过吗？没事的，我是来跟你聊聊天的。我是心理医生，就叫我达叔吧。大叔，我没有杀人，我真的没有杀人。我是无辜的。我相信你，不过外面的人都不信，只有我能帮到你。你信我吗？我信。你要相信我。装模作样。我真的没有杀人。冷静点，不用害怕。有意见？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我觉得术业有专攻，达叔可以帮我们鉴定林存一的精神状况。谈谈你自己的吧。新来的，要交代什么？去给我加点水。能说的我都跟那个警察说。还在上大学吗？跟班上同学处得怎么样啊？一般吧。怎么个一般法？我们之间没有什么共同语言。为什么？大部分的人明明知道有些人很坏，却还是会去巴结他们。我做不到。杨林，报定记得开会啊！先前后天来开会，记得。杨鹏，后天你也来开会啊？你也来啊？我说你瞅啥呀？
哎，孙英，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啊，有充电器吗？有。收了啊。雷大庆，后天开会讨论班游去哪儿，你的意见很重要，一定要来啊！可能人都欺弱怕强吧。是不是觉得这样很不公平？没有啊，我觉得这很公平啊。那你为什么生气呢？我没有生气啊，我也没有资格生气。若舍本来就不配有话语权。没有资格生气是什么意思？你能解释一下吗？废话。没事，你放轻松点。我没有什么好抱怨，偶尔抱怨一下也不是什么坏事。你他妈是个胖子哦！放放就凉了。这一切，不是你什么态度？失恋。于顿，你刚才听见林存义说了什么吗？他说了“失恋”2个字。你看他左眼，总是在特别厉害的抖动，你不觉得他很奇怪吗？有什么奇怪的？我想起之前少颖跟我说过一句话，他说他不确定林存义到底是不是林存义。什么意思？你认为凶手不是林存义？我觉得不排除这种可能。我们办案不能靠“我觉得”这3个字。这个世界上没有那么多精神病。我很肯定，凶手就是林存义。以后跟这个案子无关的分析，就不要在我面前提了。放轻松，没事的。想不起来没关系，我陪你一块儿想。你回想一下，在他们出事前，你们之间有没有发生什么特别的事？我们先聊聊赵大庆。你们放开我！我什么都没做。你们放开我！我他妈的再最后问你一次，你是不是跟少颖搞上了？啊？我们就是在一块画画。画画？画画？我的女人你也敢搞啊？谁给你的胆儿啊？谁？你告诉我，我说了没有？没，你干嘛老找他呀？啊？我只是比你更懂得尊重他。什么？尊重？你也配跟我讲尊重？跟我谈尊重？来，
我让你知道什么是尊重。来，看看什么叫尊重。对不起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把你给我弄过来，什么都没做。弄死他！我不会游泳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我！别怕，这一切只是试炼的开始。失恋，他又说了失恋，这背后一定有文章。新人就是新人，装神弄鬼的伎俩也就他妈能骗过你们。怎么了？想起什么了吗？那么，你刚才喊的阿布是谁？是令是怎么回事？喂，去哪儿啊？我要立刻报告陈队长。谁让你去的？回来坐下。回来！你父亲在世的时候，是不是对你很严格？从小，我爸告诉我，一个人会招人欺负，一定是他自己有毛病。他说，我就是个有毛病的人。我说过，你说什么，我都100%的相信，只要你愿意说。你好好想想，为什么人家总是欺负你，不欺负别人？这是我小时候被人欺负，我爸常跟我说的一句话。现在想起来，还挺有道理的。那阿布怎么说呀？你没回答我的问题，阿布是谁？阿布，他是一个很有正义感的人，他的性格有点奇怪，所以没什么朋友，除了我。你还能记起你们是什么时候认识的吗？还是你被欺负的时候，他才会出现？先好好休息，一会儿我们接着聊。哎，我是不是说错什么话了？别多想，休息一下。哦。他干嘛呢？你看好这儿，我出去看看。
啊？一起。我没这癖好。那正好，麻烦你帮我拿一下。你这个人怎么搞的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不要跟别人提起我。需要帮你吗？坏毛病还没改掉。要不要来点儿？这样头脑更清醒。我比你清醒。看不见的第三者，这样精神分裂的可能性非常高。我需要做几个测试，来确定他有没有精神问题。如果这样的话，需要找一个能让林存义放松的地方。换到5星级酒店怎么样？你的问题带有引导性，拿谁来测试，最后结果都他妈有问题。哎，于队，说话别这么冲，咱们大家的目的都是为了解决问题，个人恩怨就先放一放。队长，你放心。我的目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揪出连环杀人案的凶手。林存义的杀人动机很明显，赵大庆的死他是最可疑的。现在还不能确定林存义是不是杀人凶手，你就说他是犯人，你觉得合适吗？而且，我只是怀疑他有精神问题。你没必要对这件事反应这么强烈吧？这些小王八蛋，杀了人就装精神病想逃脱。我怎么强烈了？怎么不合适了？我的直觉就是这样。报告，进来。什么事儿？我发现嫌疑人林存义有很奇怪的举动，他一直在对空气说话，大概能有7、8分钟。接下来还有什么反应吗？没有，不过我发现他有的时候左眼总是高频率的抖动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在他晕倒之前有一次，还有一次就是达叔您问他有没有生气的时候。为什么不早报告？现在是凌晨3点半，再过3个多小时天就要亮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亲自监督，一定要小心谨慎的求证。还有，于队，以大局为重，如果真有必要，你就配合老王替犯罪嫌疑人做测试。好，那就这样。新来的，送你一句话，爱拼也别忘了节操。报告于队，我叫施红。没事没事，放松点。他是犯人，放什么松啊？他是嫌疑人。这里禁烟，别抽了。你他妈以为你谁呀？你别大声说话，讲道理好吗？好，来。这个渔夫队长脾气怎么这么大？你坐，我跟你好好讲讲道理。
陈涛，认识吧？你们俩关系怎么样？还行吧。那你说说，你们是怎么个还心法？陈涛花钱很厉害，所以他打了好几份工。他逃课的时候，总让我帮他点名。有时候他忙不过来，还会找我替他顶班。他总说我是他的好兄弟，我不帮他，谁帮他？您好，您的外卖一共38元。怎么是你？我指定让陈涛来的，他人呢？你不说是吧？那我打电话投诉他。哎，别！陈涛今天下午有事儿，让我帮他顶个班。回去帮我告诉他，今天晚上一定要来哦。哦。哎，陈阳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，我有个家教的学生临时调到今天晚上了，我实在是没时间，你得再帮帮我。你今天下午不是已经上完家教课了吗？而且我下午已经帮你顶过班了。今天晚上我还有事儿。哎，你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晚上这个学生对我特别重要，1个小时的课时费能顶上好几个班呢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一个人在北京半工半读有多辛苦，你把你的事儿给推掉嘛。可是我约了小米。哎呀，我还以为你跟谁约呢。兄弟，隔壁班的少爷你知道吗？身材那个，今天晚上我单去帮他画人体素描。我让你替我去，怎么样？够意思吧？他的身材超正的。哎，帮我一次，就一次。别人想去，我还不让他们去呢。看这小脸蛋红的。可是他说……行了行了，别可是了，就这么定了啊。下班可别忘给我打卡啊。制服记得帮我洗好啊。哎，陈涛，陈涛，你这样一再被他占便宜，肯定很希望他消失了。我希望他消失。这种人欺软怕硬，不就是？他也是可怜人。啊？为什么？3年前他老婆临产，他带他老婆去医院，没想到在路上被一辆超速行驶的越野车给拦腰撞了，他老婆当场身亡，他的腿也瘸了。说话。后来这名肇事司机被判无罪释放。啊？为什么？那个肇事司机被鉴定为暂时性的精神失常。老于知道以后，就狠狠揍了他一顿，结果对方发狂就跳了公安。那人没死吗？幸亏是2老，肇事者只是大腿骨折。不过因为这件事儿，老于也因此受到了重罚，还差点把工作丢了。
那您觉得这个司机到底有精神失常吗？好，就算你不记得，也会有人替你记得。我帮你好好回忆一下你当天的细节，看看，这就是邵颖的笔录。那晚陈涛搞出的事儿，你就这么容易忘记了？什么笔录？小石，你看过吗？没有，在之前的档案里没有提到过。这个老于又来劲儿了。小石啊，你之前询问邵颖的时候，他有提过这件事吗？没有。那还不赶紧去问？是。吴丽，他是谁呀？他是我邻居。他不光是你的邻居，他还是小米的妈妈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，说说你跟小米关系吧。小米他是个特别懂事的孩子。他虽然年纪小，但是因为吴阿姨行动不方便，现在已经开始赚钱养家了。怎么又是你？不能不让你在这卖东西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有时候他会遇到一些麻烦，所以对不起，我没事就会去帮帮他。实在是对不起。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以后不要跑到这儿来买东西。赶紧走啊，下次别让我再看到你。哎，好了，对不起啊。然后就认识了吴阿姨。不过在那天之前，我没有见过吴阿姨，只知道小米非常害怕她。怎么了，小米？这么早回家，我怕妈妈骂我。可是哥哥今天确实有事儿啊。你能带上我吗？求你了，保证不吵。怎么又是你啊？他又让你过来啊？那我们开始吧。我什么时候能走啊？该说的我都说了。熬夜很累吧？想早点回家吗？好吧，那就开始吧。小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小米，是我邻居。又没问你。小米啊，待会儿呢，跟姐姐一起到里屋待会儿，好不好？走吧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脱吧。
婆？对啊，他收了我的钱，要给我当人体模特，你不是替代他的吗？可陈涛他跟我说的是，快点儿！动作快点儿！有什么好害羞的？专业点儿。还有裤子。啊？啊什么？一件不剩。哦。这个也脱了。啊？快点！骗我！你说什么？哦，没事。好好站着，摆好姿势，别动。你手机一直响，不接没关系吗？别说话。别动。到了。怎么了，小米？怎么了？回自己家有什么好怕的呀？走，我送你回家。小小年纪就是咋在外边浪，跟你爸一个样。东西呢？东西在这儿呢，阿姨。这就是你卖了一晚上的结果？嗯？你怎么还有脸回来呀？啊？供你吃，供你穿的。我就养着你这么个……阿姨，您别怪小米了，是我不好。你谁呀？我让你进我们家门了吗？赶紧走，走，赶紧走，走。这些问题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小米是存毅的朋友，你们怎么不去问他呀？你们到底想知道些什么呀？那你就好好解释解释，否则现在的情况对你更加不利。一个吴丽，一个陈涛，这两个人的交集很有意思，一个是你，另一个是小米。他们俩串通在一块儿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我只知道，当时小米失踪了，我阿姨很生气，然后她就跑过来找我说要我负责。
谁呀？不是你，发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应该提前报警，说不定人很快就能找回来。哟，看来是我自作多情了。本来想着大家都是要面子的人，这自己能调解的事儿就不麻烦警察了。你们家存义今年也20出头了吧？这留下前科事儿小，绑架那可是要蹲10年大牢的重罪。你说什么？绑架？没那么严重吧？是啊，沃伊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搞错了？我女儿小米都失踪3天了。你带着小米到处乱跑的时候，我说什么来着？我就知道会有这么一天。要不这样，明个一早，我带存义亲自陪你去趟派出所。50万，就50万。人是无力绑的，这问题非常复杂，1、2句话解释不清楚。小米没有失踪，她从头到尾都在我的画室里。你也参与绑架了？啊，不是绑架。那小米怎么会在你那儿？是小米来画室找我的。这事儿存义也是知道的，不过后来知道的人就越来越多了。你指的是谁？还有陈涛。其实也不算绑架了，他们只是恶作剧。恶作剧？对谁恶作剧？我也不知道。一开始陈涛来我的画室看到了小米，他说小米太调皮了，存义老是护着他，所以要好好教训一下小米。那吴丽呢？他是怎么搅和进来的？后来陈涛说要带走小米，我当然不同意了。虽然我跟小米没有什么关系，可是他人在我这儿，我就要对他负责。结果陈涛说吴丽是知道的，真的。后来陈涛跟吴丽打电话的时候，还特意开了免提给我听，要不然我怎么可能让他把小米带走呢？他们当时的对话，好多我都不记得了。不过吴丽说的一句话我印象特别深，她说就该好好教训一下存义和小米，养女儿这么久了，总算派上用场了。什么意思？这个我也没听懂。说话就不能走走脑子吗？哪有一个妈妈这样讲话的呀？她这么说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一开始你说小米在你画室，林存义知道，后来你又说陈涛和吴丽联合起来恶作剧，把小米带走了。那这件事林存义知道吗？他好像不知道。好好想想。他应该不知道。后来那几天他没有来画室，也没有来问我小米的情况。那几天他好像挺忙的。你怎么知道他忙？你们一直有联系吗？一个是你朋友，一个是邻居，还有一个是亲叔叔。你不觉得他们死亡的时间都太巧了吗？林建业经商失败，手头一直很紧，正好利用无理勒索的由头，把你父亲留下来的房子卖掉。你很生气，却没法阻止。我说的对吗？就这么定了。叔叔，
肯定还有其他的办法，是不是？春义啊，叔叔要是有其他办法，也不至于把这房子卖掉。我知道这个房子里有你很多童年的回忆。其实，叔叔始终把你的前途放在第一位。你说我这样做，我怎么可能害你啊？记得当初收养你的时候，不知有多少人反对，我都听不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我哥的儿子，现在你有困难，你说我能不管吗？可不可以不要卖我爸的房子？其他什么都行，就是不要卖我爸的房子。什么？你有其他的办法？什么办法？春义，这可不是个小数目，50万呐！发生这么大的事儿，这房子卖也得卖，不卖也得卖。就这么定了。所以你想出了办法，解决了林建业。我没有杀人，杀了他，房子就留下来了，不是吗？我没有杀人。林存义，你亲叔叔要卖你的祖屋，所以你恨他；无理勒索你，你恨他；陈涛一再的占你便宜，还跟吴丽一块勒索你，你更恨他。赵大庆欺负你，还欺负你喜欢的人，所以你一定会置他于死地。我说的对吗？我说了我没有杀人，我说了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有杀人，没有杀人。我也不确定。前几天在游泳池的时候，他的反应吓了我一跳。虽然只有短短的1-2分钟。那天我心情很差，因为赵大庆不止把强暴我的事到处炫耀，还偷拍了照片。做坏事的人是他，但是被指责的人竟然是我。我当时越想越气，于是决定自己找他讨回公道。存义却突然出现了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处理。这不光是你的事儿，我也有笔账要跟他算。啊，还有，杀人不用这个，用这儿。后来我在学校的时候碰到他，他说挺奇怪的。说清楚点。哦，对了，他当时说他在做什么试炼。其实我一直怀疑存义好像有2个灵魂。
我说你这个瘸子，怎么这么多事呢？是吗？我多事儿了。怎么了？我这个瘸子怎么了？我多事儿是吗？你别动手！这个世界本来就是弱肉强食嘛，你也就只能在这里厉害，所以你敢打我了？立刻停止询问。他不是3年前那个人，你别告诉我，你们河北3年前怎么没有杀了他？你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我怎么问你笑什么？你他妈真笑！老于，我命令你把枪放下。第一审律师有状况，在这儿待着，别动。别过来！于强，你没必要把司机也掺和进来。你忘了3年前我跟你说了什么吗？你听到我说的话了吗？放下枪！于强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把枪给我放下！快听话，你不敢开枪的。我他妈打死你！于强，控制好你自己的情绪，不要再犯3年前的错了。你忘了当时你差点打死那个司机，想想后果，知道吗？听到我跟你说的话了吗？放下枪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你要开枪就开枪，你怕什么呀？你不要！我不是林存义，我是阿布。你他妈还装！崔毅，崔毅，这是你们2个人的笔录，好好看看，没什么问题就签字吧。我们真的可以离开了吗？接下来半年手机保持通畅，随时配合我们调查。刚才那个受伤的人，他没事吧？赶快签字走人，别在这儿浪费时间。我们真的没事了吗？来之前就跟你说过，没事的。就凭他们。我们重新开始吧。你真的没杀过人吗？
少爷，你可以走了。我不管你是阿布还是林存义，你都无法面对自己。杀人解决不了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即便把你送进精神病院，也会关你一辈子。到底怎么回事儿？一直把我蒙在鼓里。我只是想证明给他看，林存义真的有精神病。我跟你达叔沟通的方式，慢慢你就习惯了。啊？人生就是一场关于定义的游戏。你弱，你就只能被人玩。这样的人生很可悲吗？我说过了，生命自有出路。只要你能跟我一样，改变这个游戏规则。